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首先，非常感谢你在百忙之中观看我的视频。冬天过去啦，春天就要到来啦。这个季节往往容易流鼻涕、感冒的，特别是咳嗽总是好不利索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特别有效果的祛痰止咳润肺汤，很多人使用后都受益啦。如果你正巧需要的话，随着视频一起了解一下这道的方法吧。我们先准备1颗梨，梨在我们日常生活中经常吃的，经常吃梨对人体的好处是很多的，特别是秋冬季节，家里不管是小朋友们容易感冒咳嗽，而且特别的难好利索。有的人会吃一些梨，因为梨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。当然了，有的人会吃一些雪梨的，雪梨的功效与作用很多。雪梨味甘、性寒，含苹果酸、柠檬酸、维生素 B1、B2、胡萝卜素，具有生津润肺、清热化痰的功效，特别适合冬天饮用，能够治疗风热、肺热、凉心、消痰、降火又解毒。现代医学证明啦，梨确实有润肺清燥、止咳化痰、养血生津的作用。对急性气管炎、上呼吸道感染患者出现了喉咙干、痒、痛、痰多、便秘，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梨又能够降低血压、养阴清肺热，高血压、肝炎、肝硬化的人吃雪梨很有好处。雪梨能够生津、润燥、化痰，用于热病伤心、消渴、痰多、肺不舒服。雪梨的果皮也不要丢掉，果皮也是可以食用的。雪梨皮具有很好的果胶，果胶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润肺又止咳。而雪梨籽呢，含有木质素，是一种不可溶性的纤维，能在肠子中溶解，形成胶质的薄膜。梨还有可以预防妇女骨质疏松症。再准备陈皮，陈皮味苦，性温，辛，归脾肺经，具有通温行气、健脾和胃、燥湿化痰的功效，适用于肺气、脾气、咳嗽痰多。陈皮既能够行散肺气，又能够行气宽中，通温行气的作用，可用于治疗肺气郁带、脾胃气滞、腹部胀满不良的症状，对于寒气中的治疗效果比较好。陈皮含有大量的挥发油，对肠胃道有温和刺激的作用，能在一定程度上起到祛风下气的功效，可以有效的消化液以及胃酸分泌，加快肠胃的蠕动速度，有利于肠道内积气的排除，适用于咳嗽、痰多、湿痰、寒滞等等。陈皮中所含的挥发油有一定的刺激性，能够起到被动祛痰的效果，从而使痰轻易的咳出，特别适用于缓解湿中阻带。陈皮为芸香植物，可分为陈皮和广陈皮。陈皮味苦、辛，药性温，归肺。平时咳嗽痰多的，可以使用一些陈皮泡水，能够很好的缓解咳嗽的症状。陈皮能够抗肿瘤、抗肺纤维化，降低血糖、降低血脂，治疗食少、呕吐、痰多都很好的。阴虚、自汗、吐血、咳血的人，舌头比较红的，风热引起的咳嗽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少用陈皮的。陈皮避免和辛辣刺激的食物一起食用，以免影响了药效的。再准备一把山楂，山楂作为药食两用的植物果实，味酸、甘，性微温，
具有消食化积、健胃、健脾、活血、化痰、利尿等功效。临床上用于肉食积滞、腹痛、腹脘、痛经、产后淤血的症状，其中能够浊者为痰，清晰者为饮大，凡能够影响人体气功能正常运行，导致水液代谢障碍者，均可治水停留而成痰饮。祛痰的主要原则为注重温化以及应对治疗。半夏、茯苓一起泡水喝，有很好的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山楂又称为红果、山里红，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。山楂能够增强老年人的食欲，改善睡眠的质量。山楂含有比较丰富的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以及维生素和矿物质的。更重要的是，山楂含有多种有机酸。山楂主要的功效消食健脾。山楂含有的多种有机酸以及维生素 C， 可以增加胃蛋白的活性，促进蛋白消化分解，特别适合积水的人群使用的。山楂能够调节血管，保护心脏，有助于辅助机体降低血压、降低血脂、降低胆固醇的含量，而且能够扩张血管，增加冠状动脉血流量，对预防心绞痛、冠心病有很好的好处的。接下来把我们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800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焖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啦，食材是不要吃的，只需要喝水就可以。这道茶水经常的喝一喝，可以缓解咳嗽，并且能够预防感冒、流鼻涕。如果嗓子不舒服，咳嗽老是好不了的，可以煮这道茶水喝一喝，能够清肺热、去燥痰，加入了几味中药，既营养又能够去除咳嗽，并且效果很好的。如果朋友们喜欢的话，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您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